兄弟们，早上都没什么单，我现在快10点了，一个单都没有，只能等到中高峰的时候多接点了。又是没单的几天，12点半了，现在才送了11单，早上没什么单呀。早上给我拍个最远的，我操，直接给我赶回来。一下午换了一下新装备，花了2400，搞了一块200多公里，我操，真的纯属自己运气好，你搞得到，我操，牛逼，你知道吧？大神榜就是我的了，这单王就是我的了。真的下雨真太不好送了呀，这电田大不大没关系，这真的太不好送了。兄弟们太难了，我靠，我现在我最讨厌雨天送外卖了，我现在真的就是原本我这个人还是比较喜欢下雨天的，我靠，结果我送外卖碰到下雨天，我反而更讨厌雨天送外卖了。哎呀，好难受啊！超时了3单，还好现在是新手保护期最后一天，今天超时没什么关系，主要是他这个订单特别离谱，5分钟让你跑3公里，你扯淡呢，你这系统真无语死我。